找了个安静的地方停下。沈月娇挑眉看着王大头，怎么，你来京城这么久，那两人还需要我亲自来动手？不是，小的已经让叔叔先生将两人的故事讲了几天了，但是您也知道我一个小人物怎么斗得过他们当官的呀？我这花的银子都打水漂了，那叔叔先生都不知道被他们弄到哪里去了。花了多少银子？我1000两。他本来想多说点的，但又想到沈月娇那能掐会算的神通，果断改口说了实话。这些年你从周云庆那里拿了不少吧？这才花了1000两而已，心疼什么？出来混，迟早是要还的，所以周云庆的事情就交给你了。我不管你怎么做，就算花光身上所有的银子，也要继续宣传周云庆做的那些事儿。他今日在街上被雷劈，和侍郎府上空被乌鸦包围的事情，要着重宣传。听明白了？小的知道，知道。今日我就要看到结果哟，不管你怎么操作，我只要看到效果。不要想着逃跑，你逃不掉的。程锦鹏下了早朝没有离开，直接拉着永安王去御书房见了皇上。救回太子了，怎么没送回宫？启禀皇上，太子身体虚弱，如今还昏迷着，所以臣斗胆自作主张，留太子在臣府上休养。或许太子此次被绑，也不一定是坏事。哦，此话怎讲？你说来听听。臣在救太子的过程中，疑似遇到了神女。神女？此话当真？当真。臣在寻找太子的过程中中了奸人的计。程锦鹏将自己遇到的事情全部讲了一遍。此时康元帝和永安王都已经惊得说不出话来。原来世上真有能请得动天雷之人。你只看到那些尸体呈焦黑状，或许不一定是被雷劈成那样的。沈晨一家人能听到沈月娇的声音，他也说过自己妹妹确实能引来天雷，而且他身边还带着那只叫小布的小狼，似乎有预知未来的能力。臣认为此女必是神女无疑。她还有诊断出太子并不是体弱，而是身中慢性毒药，而且是常年累月服毒造成的。这个朕知道，只是背后之人还未查到。她能解这毒？可解，不过沈丫头说解毒需要天山雪莲入药。官，去将天山雪莲取来。太子昏迷不醒，朕甚是为我而忧心，不如就去镇国侯府上看看。是，正好也能见见沈丫头，是不是神女，皇上一看便知。那我也去看看。三人带着天山雪莲去往镇国侯府，一路上没有停止过讨论沈月娇的话题。沈月娇却在见过王大头之后就回了镇国侯府。既然有人做之后的事情，那他自然要回去休息。先是确保自己家的大哥安然无恙之后，他紧接着马不停蹄地赶去探望太子。哎呀，这病弱美人我也不是没见过，但是弱成这样的还真没见过，整个脉都怕把它给碰碎了。还不错，今天就能醒过来了，再养一段时间就把毒给它解了。哎呀，你可得给我争气啊，一定要把男主给打倒，成为一代明君，保大越百姓生活幸福安康。沈月娇再次醒来，是被哐哐哐的敲门声吵醒的。沈小姐，沈小姐，您在房间里吗？到了该用午膳的时间了。告诉侯爷，我不吃了。沈小姐，侯爷说有人要见你，你现在是在侯府，可不能像在自己家一样。哎，妈的傻叉！
沈月娇的起床气犯了，根本控制不住自己的脾气，起身开门，看也没看外面的人一眼，便一脚向门口的人踹了过去。发现一脚之后，沈月娇反应过来，尴尬地看着被踹倒在地上的人。谁要见我，带路吧。你这死丫头，怎么回事啊？夫人命我来喊你，你怎么开门就要打人呢？你有没有教养啊？我没看见门口有人，是你挡住我伸展腿脚了。这就是你一个丫鬟对待客人的态度？你这小贱人，你哥不也是侯爷的奴才？一个农村的丫头而已，算什么客人？你才是奴才，卖身契在别人手上的奴才。既然不去见郑国侯，那就别打扰老娘睡觉，滚一边去。沈姑娘休息得好吗？有贵人来找沈姑娘，想问问那位的病情，侯爷想请您去一趟。见老嬷嬷说话态度良好，沈月娇正想让对方带路，就听见秋菊的哭泣声，不大不小的声音，恰巧能被老嬷嬷听到的声音。老嬷嬷这才注意到秋菊，秋菊，你怎么坐在地上？这成何体统？江嬷嬷，这位姑娘太欺负人了。夫人派奴婢来叫沈姑娘去前厅，没想到她开门就给了奴婢一脚，还说奴婢是奴才。奴婢怎么说也是夫人身边的大丫鬟呀。秋菊住口！沈姑娘是府上的贵客，岂是你能随意编排的？她同样在夫人身边当差，自然知道秋菊踩高捧低的性子，这是以为沈姑娘出身低微，瞧不起人家了。人家虽然出身不高，但是人家能力强啊，没见宫里那位点名都要见她呢。这江嬷嬷可是侯夫人身边的管事嬷嬷，被她这么一训斥，秋菊顿时不敢再说什么。再想到刚才江嬷嬷对沈月娇恭敬的态度，更是吓得脸色苍白。因为发怒而丢失的理智顿时回笼，她努努嘴，最终还是没敢发出声音，头却低低地垂了下去。沈小姐息怒，都是老奴没有管好下面的人，老奴一定会请示夫人严惩秋菊。这跟嬷嬷没关系。是谁要见我？还要劳驾嬷嬷带我过去。是，沈姑娘请跟我来。江嬷嬷直接把人带到大厅。此刻厅堂里，皇上和郑国侯三人已经在等着了。永安王看起来有些坐不住，已经拔着脖子往外看了好几眼了。我说端木卓业，你能不能坐好了？你看你现在哪里一点像王爷的样子？你家阿莲都比你稳重。我这不是想看看这小神女是不是跟我们普通人长得不一样，怎么还能入梦啊？程景鹏懒得理会他，看向上首坐着的康元帝。皇上，沈丫头跟我们一样熬了一夜，现在可能还在休息，臣已经让人去喊她了。见康元帝点头，面上也没有什么要发怒的征兆，他才松了口气。毕竟皇上在这里可是等了半天了，他担心皇上等烦了生气。侯爷，沈姑娘到了。快让沈丫头进来，那还不快请沈姑娘进来？程景鹏和端木卓义同时出声，惹来康元帝一记白眼。他的大臣是越来越不稳重了。转眼就看到一个少女从门口走进来，她步伐轻盈，仿佛带着一丝仙气，每一步都生动自信。康元帝身体一震，眼中闪过一丝惊愕，正像他们缓缓走来的少女和他梦中拯救大月子民的小神女身影缓缓重合。见过郑国侯，两位大人。上面那个就是皇上了吧？哎呀，算了，我还是假装不知道吧，不然还得跪。哎呀，瞅瞅这大理石，我就觉得自己膝盖好可怜呢。就怎么说呢，果然是小神女，不似凡人。沈丫头啊，上首那位是皇上，另一位是永安王爷。
皇上担忧太子，所以亲自来看看，也问问你给太子解毒的事情。民女沈月娇见过皇上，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我靠，就你能，我不知道这是皇上吗？我这不是不想下跪吗？我装个糊涂怎么了？瞬间吸引了沈月娇的注意力。笑什么？这就是永安王啊！端木灵他爹，这端木灵长得肯定是像他娘多一点，这永安王长得可真不咋地，整个拉低了基因呢。永安王虽然不知道基因是什么意思，但是说他长得不好看，他听懂了。康元帝见沈月娇在心里无差别怼人，不仅没有生气，还觉得甚是有趣。平身吧，你能解太子身上的毒？是，民女恰好学过医，也在书上见过这种毒。沈月娇低垂着头，她感觉自己困死了，也不知道这些人叫她来做什么。哎呀，有没有正事儿啊？放孩子回去睡觉吧，求求了。哎，我不是都和程锦鹏说过了吗？解毒也得先调理1个月呀。他们现在不会是让我现在就要给太子解毒吧？你这是累了？听郑国侯府说你还会阵法，昨夜是你助他们抓到的诛心。是，民女略懂些阵法方面的事。唉，知道我累了就不能快点放我回去啊？大哥，再不让我回去，我给你们表演一个1秒入睡行不行啊？哎呀，有那时间还不如去看看你儿子呢，毕竟看一次少一次了，再不多看看，等你被逼宫的时候，死前是要后悔的。哎呀，有那时间还不如去看看你儿子呢，毕竟看一次少一次了，再不多看看，等你被逼宫的时候，死前是要后悔的。哎，六皇子逼宫的时候，好像还请了东越国的人帮忙，这就有点卖国贼的嫌疑了吧？而且最先卖的还是自己的皇帝爹呢。康元帝3人闻言脸色突变，都有些难以置信地看着沈月娇。六皇子逼宫，虽然他们已经查到六皇子跟东越那边有联系，而且也在暗中发展了自己的势力，却没想到他还会做出逼宫这种事。虽然事情还没有发生，但是康元帝已经相信了沈月娇的心声，给太子下毒之人的证据都指向六皇子。看来还得继续关注一下六皇子才行，毕竟逼宫可不是小事。等太子的毒解了，朕重重有赏。小丫头，既然累了，就先回去休息吧。沈月娇行礼告退，客厅里一下没了声音。关于六皇子的事，程锦鹏2人不敢多言。虽然是个不受宠的皇子，但是关系到生死的事，也不是能够轻易决定的，他们还是得听皇上下令才行。你2人怎么看？皇上，上次我们调查东宫的人已经将各方面的势力清除了，至于六皇子那边恐怕打击不小啊。9月份各国进贡的时候，多关注一些东越国来的人，给他们接触六皇子的机会。你多关注一下那丫头，看看谁还能听见她的心声，不能让有心人听了去，必要的时候还可以先斩后奏。是。青州府沈家，沈括和沈烨找了1天也没有将人找到，甚至已经跟端木灵借了官兵，但是青州府都要被他们翻了个底儿朝天，一样没有找到沈清。那些人的目的是什么？娘会不会已经被他们带回京城了？不可能，周云京找的那些杀手是冲我们一家来的，我们还好好的，那些杀手便不会离开。沈烨看得明白，这些日子他们兄弟俩遇到的暗杀，种种迹象都表明那些杀手是冲着他们的性命来的。那么他们昨夜将娘带走，或许就是打算威胁他们的主意，想让他们自己送上门去。沈括脸色难看到极点。那可怎么办？
青州府都被翻了个底朝天，还是没有找到人，这到底藏哪儿去了？那就出城去找。那可怎么办？青州府都被翻了个底朝天，还是没有找到人，这到底藏哪儿去了？那就出城去找。这么晚，谁会来？沈括抓了抓脑袋，起身去开门，却没想到在自家门口见到一只狼。他抬脚就要踹过去，甚至已经做好了防备的姿势，没想到那小狼直接用屁股对准他。沈括就看见这小狼屁股上绑着一封信。沈烨见他发呆，推了一下，来，拿下来看看。好。沈括面色复杂地将信拿下来，拆开信之后，脸上表情更是变幻莫测。这沈烨以为这是那些杀手送过来的信，用信来威胁他们谈条件的，所以见自家三弟这副有震惊还有些惊恐的样子，顿时有了不祥的预感。也不等沈括继续说什么，便直接抢过信自己看了起来。在看到信里的内容之后，沈烨面上的表情也变得复杂起来。见眼前的小狼一直盯着自己看，他才整理表情，让自己看起来正常一些。沈烨试探地和面前的小狼交流。小布，娇娇说你能帮我们找到我娘。你这是要带我们去找我娘？你能听懂人话？你是我妹妹的宠物吗？小布当着几人的面翻了个白眼。哎，为什么主人会有这么傻的哥哥？他问了这么多问题是要我回答他吗？我一只狼要怎么跟人无障碍交流？他又不是我主人。行了，找娘要紧。娇娇说小布那里还有带给端木大人的信，我跟小布去找端木大人，你去将小布带回来的信拿给外公。行，那二哥我等会儿去端木大人那里找你们。你直接去城门口等着，我还要跟端木大人借几个人。怎么了？是有消息了吗？这狼是……他叫小布，家妹让小布给我们送了信回来。信呢？给我看看。端木林看了信中的内容，眼里闪过惊喜。没想到沈月娇这次去京城还帮了他们大忙了。若是太子殿下的毒真的解了，那他也就距离回京不远了。想到这里，他看向沈烨的眼神更加亲近了。这沈月娇可真是他的福星啊！家妹说小布能带我们找到我娘，我想向端木大人借几个人。借人自然没有问题，我跟你走一趟，先把人救出来比较重要。多谢大人，若是以后能用得上，沈烨在所不辞。不必客气，你妹妹助我良多，如今我能帮上你们，也算报答一二。一行人到达破庙的时候，看管沈清的几个杀手便听见了动静，毕竟都是内力深厚、武功高强的人，这么多人靠近，他们不可能发现不了。小布停住脚步，将这些人带到了，他便不需要再往前冲了。现在他要去保护主人的娘亲了。小布，回去告诉娇娇，家里好得很，让她不要担心家里。出去看看，刚才我好像听见有人过来了。声音落下，沈烨几人就发现有一黑衣人从里面走出来。沈括离门口最近，只一瞬间便抓住杀手，并且给人点了哑讯。他悄悄往里面看去，就见他娘被绑在最中间的柱子上。沈括确定了情况，便对着沈烨的方向打了个手势。沈括直接冲进破庙，其他人紧随其后。杀手交给其他人对付。娘，醒醒，我们是来救你的，小心！沈月娇不知道自己睡了多久，醒来的时候便有些懵，睁开眼睛呆愣地躺了一会儿，思绪才算回笼，大脑也开始运转。主人，你终于睡醒了。啊，小布，我娘怎么样了？人已经救回来了，只是还在昏迷，大夫说是体虚，沈二哥刚才给他含了参片。救回来就好，我房间里有补气丹，在床头柜的抽屉里，你帮我拿给二哥。好的，主人。
沈月娇见小布不出声了，便起床去洗漱。等会儿她还得去看看那几个伤患，争取早点结束治疗。其他人倒还好，解毒药都喝了，应该已经没什么问题了。但是那位太子殿下就麻烦多了，还得调理一段时间才能解毒，这就耽误他时间了。补气丹已经给沈二哥送过去了。主人，我总感觉沈家2个哥哥还有端木林看我的眼神很是奇怪。哪里奇怪？可能是因为你是一只狼吧。他们好奇你是怎么从京城往青州府送信的。我要去看看大哥，你那边有什么情况再跟我说吧。大哥，好些了吗？好了，娇娇用过午膳了吗？等会儿再吃，没问题，已经恢复正常了。娇娇可是要回青州府了，要不要大哥陪你一起回去？我确实是想这几天就回去了，不过不需要大哥陪我。我确实是想这几天就回去了，不过不需要大哥陪我。哎呀，我还想跟着周云庆祭祖的队伍后面走呢。不过经过昨天闹的那一出，也不知道他还有没有心情回去祭祖啊。沈琛眸光微动，只点头道了声好。他昨日听人说了街上发生的奇闻，不用细想就知道一定跟娇娇有关系。他一直让人帮忙关注周云京那边的动态，刚才还有人来告诉他，此时外面疯传周云京因为抛妻弃子遭了天谴，所以昨日才会被雷劈。甚至有人说周云京只要真心悔过，诚心给自己的妻儿道歉，取得他们的原谅，就能躲开老天的惩罚。只是外面的传言沈月娇还不知道。他离开自家哥哥的房间之后，又去给其他几个中毒者诊了脉，确定都没事之后，才跟镇国侯说明情况。那就让他们回去训练，给你大哥放几天假，让他陪你玩几天。程锦鹏此刻恨不得将沈月娇给供起来。昨日下午他又被召入宫，这才知道周云京在大街上被雷劈的事。听目击者讲述，那场景可是壮观得很，一排的马车，那天雷全都往周云京的马车上劈，周围其他人和马都没有任何影响。再结合沈琛那日和自己说的，他家和周云京有些私仇，借信哥是想给家里传递消息，周云京雇佣了杀手要害沈家人。沈月娇昨日定是给家人去报仇了，所以才会有周云京被雷劈这件事发生。多谢侯爷体谅，不过不必了，我不能耽误大哥训练。您知道的，我之前住在京城，对于这里并不陌生。可惜了沈甜甜每天都在后宅学规矩，还没从那宅斗中脱离出来。算了，人不犯我，我不犯人吧。只要他不在二哥科考上动手脚，那一切都好说。你回了荆州府，太子殿下的毒怎么办？我会在离开之前给太子殿下调整药方，这段时间只需要专心调理身体就好。1个月后我会再来京城，我现在需要去看看太子目前是什么状态。好，我现在带你去。太子昨日已经醒了，看起来精神还不错。本来是想让人去叫你的，但是太子知道你熬了夜之后，便说让你多休息会儿，没有让我们打扰。多谢太子殿下体谅。这镇国侯把太子殿下说的还怪好的嘞，但是你猜我信不信你说的话？怎么不信呢？他说的可都是实话。太子殿下确实担心自己救命恩人休息不好，至少太子自己是这么说的。太子一直待人宽厚温和，小神女是不是对太子有什么误会啊？沈丫头啊，你莫要听别人的闲言碎语，咱们太子殿下一直都非常关心老百姓的生活，对百姓平易近人，从不会因为自己的高贵身份而故意摆架子或者耍什么威风。侯爷说的是，百姓都知道太子品德高尚，受人敬仰，是我大越国之福气。这话倒是没错，
太子确实可以说得上爱民如子了，但是温和待人却只是表面，实际上防备心很强。昨日不让我来为他诊治，也是担心我是其他几位皇子安排过来的人。哎呀，不过可惜了，就算防备心再重，也还是没能防住身边人。太子拥有一双狭长的丹凤眼，深邃而明亮，透露出智慧的光芒。他的鼻梁高挺笔直，嘴角微微翘起，眼中却没有一丝笑意，给人一种温和却不失威严的感觉。哎呀，还是个病弱小漂亮，就是眼神冷淡了点儿，这是对我还防备着呢。昨天应该已经让魏阳给他诊过脉了吧，也不知道魏阳这次有没有趁机给他下点毒什么的。哎呀，这小漂亮打死也不会想到，自己最信任的太医竟然就是一直以来给他下慢性毒药的人吧。哎呀，可惜啦，小漂亮一腔真心为了狗。心声停下，屋内一时间变得异常安静。沈月娇疑惑地看向程锦鹏，见对方好像有些走神，便打算自己主动开口。沈月娇的反应被李洪战看在眼里。那就有劳沈小姐给姑看看了，听说沈小姐能解姑身上的毒，不知有几分把握？不敢当，请殿下将手腕搭在脉诊之上，民女要诊过脉之后才知道。只要你配合，那就有10分的把握。哎，不过这话我能说出来吗？当然不能。跟你们这些心眼子超多的人，本姑娘可得严谨点儿，可不能让你们抓到把柄。欺君之罪什么的，可太容易犯上了。狗太子，休想套路我！哼！太子脸上温和的笑瞬间有些绷不住了。狗太子？李洪战咬牙，他什么时候套路他了？这跟欺君之罪怎么扯上的关系？太子脸上温和的笑瞬间有些绷不住了。狗太子？李洪战咬牙，他什么时候套路他了？这跟欺君之罪怎么扯上的关系？不过稍微一想，李洪战便明白了他的意思，这是自己的话让他误会了。不过他也算看出来了，这姑娘似乎对自己防备心很重。沈月娇先入为主，将太子疑心重的人设牢牢记在心里，所以总会将太子说的话往复杂里想。仔细诊过脉之后，沈月娇起身写了药方。殿下1个月之内需要按照这个药方调理身体，等1个月之后，民女再给殿下诊脉，确定解毒时间。幸好太子武功高强，内力深厚，这才能对身体里的毒有所压制。哎呀，否则恐怕早就没命了，哪儿还能熬到现在遇到能解此毒的我呀？李洪战眸光微动，点头表示自己知道了，脸上适时地露出些疲态。沈月娇识趣地告辞离开，程锦鹏却留在太子房里，确定外面没有动静了，程锦鹏才开口：殿下可是有什么发现？姑也能听到沈月娇的心声，对于她说魏阳之事你怎么看？臣对魏太医不太了解，不过沈丫头之前说的事情经查验都已经确认全部属实了。龙七，去查一下魏阳。是。暗处传来一声应答，随之恢复如初，仿佛那声只是幻觉。程锦鹏见太子让人查魏阳，这才松了口气，只要查了就好，只要做过的事总会有些痕迹。还好昨日皇上离开的时候担心太子安全，所以给太子留了金龙卫的人，要不然还不知道这事儿要怎么查呢。毕竟魏阳可是从小一直跟着太子的人，要不然这段时间沈月娇的表现，程锦鹏都不相信魏阳会背叛太子。殿下，我要进宫一趟，沈月娇要回青州府的事还没跟皇上禀报。沈月娇借口出门逛逛，便一身男装出现在大街上，
随便找了家酒楼，点了2个小菜，便在大厅找了个位置坐下。现在已经过了午饭时间，大厅里也没有几桌客人。沈月娇一坐下，就听旁边桌的人闲聊。之前总听说遭报应被雷劈，还没想到昨天还真的亲眼见到一回。这夜路走多了，总会遇见鬼的。这夜路走多了，总会遇见鬼的。我家姨婆家的女儿的小姑子在侍郎府做工，我那亲戚可是说了，这周侍郎家有13房妾室，都没有生过一个孩子。这周侍郎快40了吧，还没有孩子，这是年轻的时候抛妻弃子得来的报应。要说这虎毒还不食子呢，可我听说这周侍郎花钱要买儿子的命啊！活该他遭报应。我可听说这周侍郎不止抛妻弃子，还杀害族人呢。这种阴狠毒辣的人怎么做得了礼部侍郎啊？真是瞎了狗眼。经过1天的发酵，周云清抛妻弃子遭天谴的事已经传遍了整个京城。不同于上次的传言，这次有很多人都亲眼所见周云清被雷劈的场景，所以这次不只是说书先生所说的版本，还有当时在场的百姓和官员口口相传的不同版本。你们都有没有听见最重要的事儿？什么事儿啊？还有比这个更新奇的？我昨日看见周侍郎府上空突然出现一群乌鸦，这侍郎府恐怕有什么大事要发生啊！那可不就是有大事发生。听说周侍郎好不容易有个姨娘怀孕了，结果昨日不知怎的就小产了。你们知不知道前些日子和周侍郎抛妻弃子的消息一起传出来的另一个消息的主人公是谁？你是说沈尚书家的那位刚找回来的沈小姐？对，这周侍郎家小妾肚子里的孩子就是被这位沈小姐给弄掉的。还有这事？沈小姐怎么还能和周侍郎家的小妾遇上？这我知道，周侍郎和沈尚书可是连襟呢，这亲戚互相走动不也正常？你们说这沈小姐不会是故意的吧？故意的？她一个小姑娘为什么这么做呀？当然是为了帮自己姨母啊！这可是周侍郎在京城的第1个孩子呢，谁知道会不会母凭子贵呢？沈月娇挑眉，停下吃饭的动作，视线忍不住看向说话的人。见那人说的绘声绘色，简直像亲眼所见一般。1顿饭的时间，他可是听了不少消息，几乎将周侍郎传成一个十恶不赦的人。而周云京仿佛破罐子破摔一般，直接以自己被雷劈伤这个借口告假没去上朝。沈月娇结账离开酒楼，一路溜溜达达往侍郎府方向走。沈月娇如同上次一样悄悄潜入侍郎府，不过今天走的路线比较隐蔽，没有让人发现她的身影，没有着急去找周云京，而是直接跳下院墙，悄悄在侍郎府上溜达了一圈，果然听到了自己想听的消息。你们说咱们府上不会真有什么大凶之兆吧？我听说夫人已经让人去请大师了。我昨日也不知道是不是看错了，竟然在房顶上看见了一个白影，这一眨眼功夫就不见了。真的？我也在李姨娘那儿看见了，从头到尾都是白色，我还以为是我看错了。你们说这不会是老爷真的害了人命，被那东西找上了吧？很好，不枉费他昨天那么辛苦整出来的动静。沈月娇继续溜达，
他如今是在后院，所以只能去高明雅院子里碰碰运气。若是看不见人就回去了，毕竟再往前走丫鬟小厮比较多，不方便他隐藏。夫人，不如直接去请护国寺的玄一师傅，我怕普通大师没办法解决我身上的事儿。玄一师傅是你说请就能请的，我爹要请护国寺的大师，都得进宫请示皇上才行。你一个三品官员，还想请玄一师傅？我只是担心夫人被我牵连，才想请岳父大人帮忙。夫人怎么能这么说我？你别多想，既然我们夫妻一体，我当然会为你考虑。只是护国寺的大师不是那么好请的，我爹那边还在生气，这个时候去找我爹，才真的是火上浇油呢。没关系，我一个大男人不怕流言蜚语，大不了我这几天不上朝，等外面流言止住就好了。我就是怕那些流言蜚语惹了夫人不快，都怪为夫性子直，在外面得罪的人都不知道，现在被人害成这样。夫君，你别太难过，外面的人不了解你，但是皇上和你的同僚都是知道你的，还你公道只是时间问题。还是夫人最懂我。不过过几天我要回家祭祖，恐怕这副样子回去又要被长辈们数落了。我一直是他们最看不上的小辈儿。哎呀，夫君也别为此伤怀，祭祖的事儿不急，不如我们就等夫君养好了之后再回去。那怎么行？我答应夫人一定要做到的。不就是被嘲笑几句吗？没关系，我忍忍就过去了。夫君听我的，我们这次就不回去了，正好这么热的天，我也懒得动弹。行吧，那就听夫人的，等夫人想去的时候我们再去。周云京在他看不到的角落明显是松了口气的表情。沈月娇直呼，好家伙，这周云京老绿茶了吧，这是高手，把高明雅拿捏得死死的呀。这高明雅也不知道是真傻还是假傻，就周云京这糊弄二傻子的话他也相信，就很无语。这两口子真是遇到一块儿了，一个低级绿茶，一个高级恋爱脑。不过跟他料想的结果一样，他们果然不去青州府了。沈月娇再懒得听下去了，就准备离开。老爷夫人，李姨娘求见。他来做什么？是不是又想诬陷甜甜推倒他了？昨天闹得还不够难看吗？回夫人，李姨娘是来送赔礼的。赔礼？那让他进来吧。见过老爷夫人，奴婢昨日因失去孩子，一时情绪过激，得罪了表小姐，还请夫人恕罪。你自己想开就好，甜甜一个小姑娘，不会生出害你的心思。她说是你自己不小心摔倒的，昨天被你诬陷，甜甜可是委屈极了，那丫头还是哭着离开的。虽说你昨日犯了错，但是念在你失去孩子，情绪不稳定的份上，便不罚你了。多谢夫人，这是奴婢给夫人的赔礼，希望夫人莫要嫌弃。李姨娘咬着牙递上自己手里捧着的盒子，高明雅只是扫了一眼，便抬手让丫鬟收下，心中不屑，一个姨娘能有什么好东西？行了，没什么事儿，你便回去休息吧。刚小产了，还是要保护好自己的身子。行了，没什么事儿，你便回去休息吧。刚小产了，还是要保护好自己的身子。
养好了身子才能帮她生孩子。高明雅抬眸看了眼周云清，见她心思没放到李姨娘身上，这才放下心来。她可以允许周云清后院有女人，但是只限于帮她生孩子，她绝对不会允许自己夫君将心思放到后院别的女人身上。谢夫人体恤，奴婢精神有些不济，一闭眼就会梦到我肚里的孩子，所以想去寺里给孩子祈福，还请夫人应允。去吧。高明雅无所谓的挥挥手，李姨娘离开。高明雅和周云清又是一阵腻歪，都是些毫无营养的话。沈月娇懒得看，便直接离开了。皇宫御书房，程锦鹏这几天都在皇宫和镇国侯府来回跑，在沈月娇那边听到什么消息，都会第一时间来禀报给康元帝。他有没有说过什么时候回去？不如安排几个人暗中保护。康元帝眉头微皱，明显是对于沈月娇回青州府这件事有些抗拒。他们大越国的小神女呢，不放在身边养着，总感觉有些不放心。皇上，臣已经问过了，听小神女的意思，不方便让人保护。那便算了，等太子的毒解了，朕便请玄冥大师算个日子，将她封为我大越国的小神女。皇上，依臣看，现在不能明面上奖赏小神女，那不如就将这份奖励安在她家人的身上。根据臣听到的心声，小神女跟现在的家人关系很好。程锦鹏甚至觉得奖励给沈月娇的家人，甚至比给到她本人身上还能让她高兴。更何况沈琛各方面都很出色，而且也在这次救太子的事情上立了功，给他往上再提一提也不过分。康元帝被他这么一提醒，便也想到了这层关系。你说的是小神女的大哥？既然是救了太子，那就不如问问太子意见，去太子身边做个亲卫。程锦鹏心中一惊，他能料想到皇上给沈琛的奖赏肯定不轻，但是没想到直接将人安排在太子身边。要知道，太子身边的亲卫，那必须是深受太子信任之人。不过想想也可以理解，毕竟是小神女的哥哥，倒是让人更放心。是。你说的是小神女的大哥？既然是救了太子，那就不如问问太子意见，去太子身边做个亲卫。是。这说起来，周大人和沈大人还真是肤浅，这么好的闺女，就这么让他们硬生生的推出去了。两人心思都不用得正的地方，未来还不知道怎么后悔呢。康元帝冷笑，他也是让人查了才知道，原来他的臣子们其实还有2副面孔，他倒要看看日后沈月娇的身份公开，这2人会是怎样一副面孔。若是他们不舔着脸扒上去，倒也让他高看一眼。对于魏阳的事情，康元帝只字未提，他对自己儿子的性子还是了解的，对自己金龙卫的能力更是信任，所以不必他多说什么。一旦查出不妥，魏阳绝对活不过明天。程锦鹏将皇上对沈琛的安排告诉了太子时，对方倒是接受得很快。姑知道了，让他们养好生来见姑。是，殿下好好休息，臣告退。听说周侍郎在大街上被雷劈了。是，今日周侍郎告假没有上朝，据说是被雷劈伤了。外面都传周侍郎是遭了报应，侯爷对这件事怎么看？您是想问臣，这雷是不是小神女弄出来的？臣并未亲眼所见，不过依臣猜测，这事儿十有八九跟小神女有关。次日夜早，沈月娇刚给太子诊了脉，便收到小布那里的消息。主人，李姨娘出府了。往哪边走了？我现在……人走远，李洪战也听不见他的声音了。对什么都不放在心上的太子殿下忍不住好奇，沈月娇和小布说的李姨娘是谁？
最近在镇国侯府调养的日子还算清闲，最多的时候便是研究沈月娇的特殊之处。只是他跟对方接触的属实不多，所以大部分的了解都是从镇国侯那里听说来的。主人，等在这里就可以了。李姨娘脱离侍郎府的下人之后会从这里经过。她的名字叫什么？李思妍。好，我知道了。沈月娇没等多长时间，就看见李思妍跌跌撞撞地向她所在的方向跑了过来。看见沈月娇似乎也没把眼前的小丫头当回事，只是低头一味地往前跑，似乎就怕身后有人找到她追上她。李思妍，我能帮你。你是谁？你刚留了孩子，不宜过度劳累奔波，我可以帮你逃离京城。你刚留了孩子，不宜过度劳累奔波，我可以帮你逃离京城。你是谁？你怎么知道？我叫沈月娇，是沈家曾经的养女。至于我是怎么找到你，并且知道你的信息，这些就不能跟你说了。你现在需要考虑一下，要不要我帮忙的问题。我怎么相信你？你想要什么？哎呀，你不要防备心这么重。我不妨跟你说句实话，我们有相同的敌人，当然，我也不是无条件帮你。李姨娘，你在哪里？姨娘，李姨娘。你身体不便，跑不过他们的，我可以帮你，并且帮你报仇。你只需要跟我签一份卖身契就可以了。他们马上就要追上来了，你的时间不多了，先跟我走吧，我给你时间考虑。说着便顺手拉着他向自己停马的方向跑过去。沈月娇上马，将手伸向李思妍，示意他上马。李思妍犹豫了一下，还是咬牙上了马。他现在身体虚弱的紧，自己离开确实机会不大。只是当他发现沈月娇驾着马往京城方向去的时候，慌了。不，我不能回去。放心，我不会带你回京城的。沈月娇的声音顺着风传进李思妍的耳朵里，她这才停下挣扎。管事爷爷，还记得我不？我朋友想在这里借住几天，已经跟侯爷打好招呼了，您给安排个住处吧。记得，沈小姐请跟老奴来。这位娘子看着院子可行，若是有什么不满意的，再跟老奴说便是。这已经很好了，多谢管事。那老奴就先下去了，沈小姐需要什么再跟我说。多谢，您先去忙就好。我可以给你几天时间考虑，正好你也可以在这休养几天。你可以有2个选择，第一，给我签一份卖身契，我助你脱困，甚至帮你报仇。第二，不签卖身契，我只助你脱困，而作为报答，你帮我做3件事。我跟您签卖身契。好，你一定不会为这个选择而后悔的。我去让人准备笔墨，看看没什么问题就签了吧。你让我签的是5年活契约？对，这就够了。你让我签的是5年活契约？对，这就够了。沈月娇当然知道他在惊讶什么。在这个世界，卖身契中也分活契或者死契，死契一签就是一辈子，但是活契等过了年限是可以赎身的。不过他觉得5年便够了，都用不了这么久。相信他们家和周云京之间的账就能算清楚了。奴婢见过小姐，请小姐赐名。确实要换个名字，也算和过去告个别。那便叫忘忧吧。奴婢多谢小姐赐名。不必多礼，你这几天就好好休息，过几天我回青州府，会来这庄子上接你的。
救我！救我！我不认识你们，你们快放开我！沈月娇向声音来源看去，就见一个衣衫褴褛的男人抱着个小男孩，旁边还有个夫人在训斥小男孩。狗蛋，你真是太不懂事了，家里都穷成什么样了，你竟然还想要吃苏胜斋的点心。放屁！小爷才不要吃什么点心，我家厨娘做的比他家的好吃多了。臭小子，别瞎叫唤，平白打扰了大家，等爹挣了钱一定给你买糕点，现在你先跟爹回去。嘿，快跟你爹回去吧，老百姓哪能吃得起苏胜斋的点心，小娃娃可莫要不听话了。哈哈，小娃娃不会过日子，回家管教管教就好了。哼，快将我侄子放下！我怎么不知道我侄子什么时候换了个爹？从穿着上看，也知道这两个人根本和小男孩不是一家人，哪有一家人穿着打扮这么大差距的？这小男孩明显就是有钱人家养出来的孩子，只是不知道为什么没有保护的人跟着。沈月娇的喊声一出，周围便安静下来，全都好奇地看向沈月娇，就连两个配合很好的人贩子一时间也有些僵住了。不过再看到沈月娇只是个没长大的小姑娘，而且还长了张美人坯子的脸，两个人贩子放松下来，甚至还对视一眼，打起了别的主意。女人眉头一皱，脸色变得更加焦急。你这丫头怎么来这里了？不是让你去给咱娘抓药吗？药呢？你娘抓药跟我有什么关系？咋的？我欠你们钱了？你这死丫头怎么跟你嫂子说话的？咱娘现在病重躺在床上，你快跟我回去，别在外面瞎逛了。妹子听话，快跟俺们回家，咱娘现在没有照顾可不行。谁他妈是你妹子？赶紧将我侄子放了！你个死孽子，还不赶紧跟俺们回去，俺娘平时都白疼你了，不就你看上一件玉簪，娘没给你买吗？那不是咱家没钱吗？你怎么这么没良心？妹子，你先跟俺们回去，大不了俺们下次挣了银子再给你买簪子。女人面色凄苦地跟着附和，两人一唱一和的说的跟真的一样。沈月娇眼睛一转，突然戏精上身，撕心裂肺地喊出声：咱娘把钱都给你们了，凭什么我想买点东西都不行？我才是娘亲生的，你们只不过是娘捡回来的臭要饭的。你们说的好听，说什么给我银子去给娘抓药，你们给的钱够吗？10文钱能买什么好药？我不管，你们要想让我跟着回家，除非跟我一起去给娘抓药。我要买人参给娘治病，我娘不是给嫂子了一对大金镯子吗？你拿去给我娘换药。哟，小伙子，就听听你妹妹的吧，你娘的病最重要。切，还存着拐我的心思，看老娘不坑死你！对呀，10文钱能买什么药啊？养母对你们这么好，你们可不能没有良心啊！就是，大金镯子不给自己亲闺女，却给了养子，做人要知足啊！男人见周围人看他们的眼神都变了，简直就像是在看白眼狼。又见沈月娇提起金镯子，便想到这小丫头肯定是见钱眼开了。不过这样正好，现在在大街上他们没办法发挥。不过把人骗到偏僻的地方，还不是随他们处置。看着怀里抱着的4、5岁的男孩和眼前还未及笄的小丫头，男人根本没当回事儿。行，让你嫂子将镯子卖了换钱，给咱娘买药。你们两个赶紧跟俺一起回去。真的？你们可不要骗我！你大哥说话算数，放心吧，我们不骗你。回家，娘的病你放心，只要你听话，嫂子把钱都给你。别扒拉我，我不相信你们，除非你们现在就跟我去，卖了金镯子换钱，现在就去当铺，然后再去医馆抓药。不，小妹，你是不是骗我？你
你是不是不想救娘？你想等我娘死了拿到更多的财产是不是？你这个忘恩负义的龟儿子！给他，把镯子退下来给小妹。男人给女人使了个眼色，试图先稳住沈月娇，反正等把人拐到手，还不是所有东西都得还给他们。小丫头还是太嫩了，以为将镯子给她就万事大吉了。等下找个没人的地方，看他不将这小丫头绑了，就冲这张脸一定能卖个好价钱。女人似乎是看懂了男人的眼神，不情不愿地从手上退下一对镯子。小妹，你可拿好了，可别弄丢了，这可是娘的救命钱。这镯子能卖多少钱啊？各位婶子大娘，你们眼力好，能不能帮我看看这镯子卖了够不够给我娘买人参啊？姑娘，这镯子是金的没错，但是买人参肯定是不够的呀。是啊，小丫头，不如去换些银子，给你娘买些补药吧。不行，我娘的身体我知道，需要人参才能好。我家的钱买根人参还是不成问题的。我娘把自己的嫁妆都给你们了，你们那里一定还有银子，快点拿些出来给我。女人瞪大眼睛，感觉越来越不对劲儿，眼神看向旁边的男人，想让他拿个主意。哪有什么嫁妆，你不跟俺们回去算了，把镯子给你嫂子，俺们还得先回去照顾娘。大哥大嫂，你们不要那么狠心，救救我娘好不好？毕竟当年还是我娘救了大哥呢。大家帮帮我吧，这两个人没有良心啊，是想让我娘死啊。还有他怀里的孩子，那是我二哥的孩子。男人怀里抱着的孩子很配合的挣扎，他才不管这些人什么关系呢。现在让这男人将自己放开，自己才能逃跑，否则这么抱着他力气小，根本挣扎不开。男人面对怀里孩子的挣扎，还有沈月娇骂人的话，心里升起一股烦躁，将孩子往女人手里一塞，就要自己去抢沈月娇手里的镯子。救命啊，抢劫了！干什么？怎么一个大男人还欺负小姑娘？就是，怎么说也是你的养母，怎么给她买个药都不舍得呀？刚才这小姑娘可是说了，人家可是将嫁妆都给了你这个捡来的儿子了，连亲闺女都没给呢。大哥，你快拿些钱出来，先给娘买药，不然我相信周围这些伯伯、叔叔、大娘、婶婶们一定会见义勇为，帮娘讨回公道的。对，小姑娘别怕，我们会帮你。对，小姑娘别怕，我们会帮你。没错，赶紧把钱给这小姑娘。我怎么知道把钱给你，你是不是真的去买药？毕竟以前你也没少骗我们。我以前骗你，还不都是因为你们不给娘饭吃。男人额头青筋暴起，眼睛瞪得溜圆，他从没见过如此能编故事的人，竟然比他还能编。他现在只想离开这里，哪怕不要那对金镯子，反正有了怀里这小子细皮嫩肉的，也能卖个好价钱，到时候能买10对金镯子。你自己当了镯子买药，我们先回家。男人觉得自己都已经退了一步，沈月娇应该感恩戴德的离开才对，毕竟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周围人不知道，但是他们3个当事人可是知道的。不过沈月娇怎么可能放过这2个人贩子？这个年代人贩子横行，被他遇上当然得能抓一个是一个，更何况这俩狗逼刚才还想拐卖他来着。那你把侄子还给我，我担心你把我侄子带回去卖了，那可是我亲侄子。你这贱皮子可不要太过分。大嫂，你怎么能这么骂我？你对我们自家人这样的态度，怎么可能会善待我侄子？我信不过你们，快把侄子还给我，我一定要带侄子去买药。丫头，你放心，今天大娘在这里，她
他们休想将你侄子带去卖了。对，赶紧把孩子还给人家，要不然我们可就报官了。对，报官，告他不孝。不能报官。对，不能报官。我们也是被这小丫头骗子怕了，我们担心她自己把钱都花光了。毕竟以前她说的谎话太多了。沈月娇见周围人只喊着报官，却没有人动作，便知道他们不想给自己惹麻烦。毕竟这个年代的普通百姓都是怕见官的，看来京城的百姓也是一样。沈月娇想了一下自己这几天在京城逛街记下来的路线，便开口道：既然你不放心，那便跟我一起去古生堂抓药，然后一起回家。反正你们不能带我侄子单独离开。那行，俺们就跟你一起去古生堂。那现在就走。今日多谢各位长辈帮忙了，我就先跟大哥去抓药了，我娘还在家里等着呢。沈月娇和两个人贩子各怀心思，谁也没看见小男孩在听见古生堂的时候，眼睛里突然闪过亮光。抱着小男孩的男人此时眼里分外阴狠，嘴角挂着一抹残忍的笑。小布，查一下我身边这两个人的来历。好的，主人。这两人是夫妻，男的叫张大和，女的叫李二丫。他们做人贩子7年了，联系这2条上线，负责管有钱人家长得好看的孩子。他们是怀州夫人，这次来京城是为了交货，没想到遇上了刘耀祖，也就是那个小男孩。两人见刘耀祖长得白白嫩嫩的，一看就是有钱人家的孩子，符合他们的要求，便起了将人拐走的心思。他们来京城接触的上线是谁？有没有那个人的信息？只能查到他们今天一大早带着几个孩子去了春来胡同，找了一个叫秋哥的人，而那位秋哥因为没有证实姓名，所以小布查不到更多信息。好的，我知道了，谢谢小布。不客气的，主人。沈月娇心思急转，想从有限的信息中提取出来最有用的信息。快要走进小巷子的时候，沈月娇向周围张望几眼，一副做贼心虚的样子。张大和以为他这是怕了，嘴角不由得挂上了嘲讽的笑。张大和，你知不知道自己差点被官府的人给抓走，怎么这么不小心啊？你被抓了不要紧，可别耽误了秋哥的大事儿。张大和听见沈月娇喊出自己名字的时候就是一惊，不明白这小丫头怎么会认识自己，竟然还提到了秋哥。怎么，你还不知道错在哪里啊？要不是秋哥让我过来帮你，你这会儿已经在牢房里数老鼠了。你什么意思啊？你是谁？我是谁？我当然是来救你的人，否则你以为我为什么对你这么熟悉啊？张大和一瞬间忽然像是明白了什么，他相信沈月娇说的话，毕竟除了秋哥之外，在京城可没有人会知道他这种小人物的名字。怪不得这小丫头这么能编会演的，原来也是干这行的。你刚才说的什么意思啊？什么叫我在牢里数老鼠？哎呀，你离开春来胡同的时候就已经被人盯上了，如今官府抓得严，你怎么还敢在这个档口上拐孩子？为了银子不要命了？我不知道啊。哎，现在我们后面还有人跟着，别回头看，省得被发现了。姑娘，我们如今要怎么办啊？放心，秋哥在京城这么多年，他也不是白干的，我们上面也有人，等会儿我直接找人送你们出城。当真？臭娘们，你说什么呢？姑娘既然都这么说了，肯定能办到。哎呀，行了，别废话，跟上，这孩子抱好了，等会儿你们也一起带走。沈月娇这么一说，张大和两人更是放心了。李二丫被打了一巴掌也没长记性，舔着脸问道：姑娘，那我的镯子？胡说什么？那镯子就当送给姑娘的见面礼了。多谢姑娘替我们奔波，还有秋哥，这恩情我张大和一辈子记得。哼，光记得有什么用啊？
我们秋哥还需要你记着恩情。秋哥喜欢实际的。这是我的一点心意，还得麻烦姑娘帮我带给秋哥。好说。沈月娇接过银票，脸上这才露出笑容。她忍不住心里感叹，这人贩子真赚钱呢，不判他个杀头之罪，都对不起那些被拐卖的孩子。行了，后面的人没跟着了，你们在这里等我一下，我去找秋哥安排的人。是。侯爷在哪里？侯爷刚刚出去了，小的不知去了哪里。那我大哥在不在？小的没见到沈公子出去。多谢。沈月娇松了口气，急忙往大哥养伤的地方走。九九，找大哥有事。大哥，有人贩子就在侯府旁边，他们手中还有个孩子。走吧，要不大哥再叫几个人？不用，大哥一人就够了，他们只有2个人。将这2个人贩子抓了，肯定能牵扯出那个秋哥。对方能在京城建立人贩子窝点，那肯定势力不小啊。将这样的势力一网打尽，对大哥来说又是大功一件呢，嘿嘿。哼哼，我一定要让沈甜甜体会一下，什么叫今日的我对你爱理不理，以后的我你高攀不起。我记得沈甜甜当初重生之后便计划着要去找亲生父母，就是因为沈家太穷了，所以即使哥哥们对她再怎么好也没有用。沈甜甜在尚书家站稳脚跟以后，多次跟别人说起自己在沈家过的日子有多苦，只是为了引起别人的同情心。我要给大哥多多攒功劳，让哥哥升官，到时候沈甜甜再想回来讨好哥哥，只会让人们觉得她嫌贫爱富，只能同甘不能共苦，算什么家人？重生？是他想的那个意思吗？之前还都觉得奇怪，沈甜甜为什么会突然知道自己的亲生父母另有其人，还能自己找过去呢？原来是因为她重生了。她竟然有这等奇遇，活了2世。大哥，里面就是2个人贩子，现在他们手里有孩子，我跟他们说。沈月娇将自己忽悠张大和2人所说的话都重新说了一遍。她担心上去就抓人，对方会狗急跳墙，把刘耀祖当成人质。她真的不知道自家妹妹是怎么想到的这些主意。小丫头笑得眉眼弯弯，绘声绘色地给自己讲她是怎么将那2人忽悠住的，那副求表扬的样子真是可爱极了。沈琛忍不住挑眉，似笑非笑地看着自家妹妹，逗她。那大哥和娇娇如今也成人贩子了？嘿嘿，我们是打去敌人内部做卧底的。哎呀，等把人一举拿下，最大的功劳就是我们的。看来还没反应过来，嘿，不太聪明的样子。姑娘，你可终于回来了。急什么？秋哥既然派我过来，我便不会让你们有事儿。这位大人送你们出城，出了这京城，你可就跟我们没关系了。沈琛走在他旁边，扫了眼张大和夫妻，确定2人真的只是普通人，没有内力，这才放下心来。危险排除，便开始饶有兴趣地看着自家妹妹表演。见他提到自己，也很配合地对张大和夫妻点了点头。张大和见沈琛冷着一张脸，不是很好相处的样子，有些怕。不过想到这是能救自己命的人，还是讨好道：谢谢这位大人了，大人怎么称呼啊？哎呀，别多话，跟着走就是了。还这么有劲儿，我来看看。哎呀，别多话，跟着走就是了。还这么有劲儿，我来看看。张大和眼里闪过警惕，抱着孩子的手明显又紧了一些。怎么防备我？
姑娘，这孩子是京城人，你们不好出手。哼，瞧不起谁呢？我会在乎你这点东西。走了。沈晨见也讥笑地看了张大河一眼，跟上沈月娇的步伐，明显就是一副不想管张大河两人的样子。张大河原地愣了一下才跟上，担心沈月娇两人一气之下不管他们了，赶紧上前讨好。姑娘别误会，我是不想劳累了姑娘，这孩子沉得很。呵呵，大哥，快给我个台阶下，这话都说出去了，我也不好再主动接过孩子啊，那显得我多没面子啊。沈琛眼里闪过笑意，不过也还是没有说话。不知道什么时候他开始有了恶趣味，总感觉看妹妹一脸淡定，实际上心里着急抓狂的样子很有意思。嘿，我大哥怎么不说话呀？大哥心眼实在的啦，你倒是给我个台阶下呀！大哥，再往前走不远的可就是官府啦。我们准备的马车就在前面，将这孩子藏好，可别让熟人看见了。是，小的知道了。你这样不行，你看你们这身衣服，这一看就跟孩子不是一家人，而且这孩子挣扎的厉害，这明眼人一眼看就有问题。这条街上可都是官兵啊，而且看着孩子的穿着，明显就不是一般人，他的家人肯定在大肆寻找。你们这样，哎呦，厉害了我的哥，果然不愧是我亲大哥呀，比我的套路也不少。哎呀，我大哥心细呀，竟然还能从穿着上找漏洞啊！大人，您看，哎呀，这怎么办啊？这会儿也没时间给你们找衣服，为今之计只能换个人抱孩子。说完这话，沈琛便转过头去，那意思很明显，他反正不会帮忙抱孩子。张大河无奈，只能舔着脸找沈月娇。姑娘，您帮忙，我们这也是没有其他办法了。哼，我怕累着我自己。刚才是我目光短浅了，姑娘您别跟我一般见识，我给您赔不是了。沈月娇傲娇地哼了一声，才有些不耐烦地伸手接下孩子。沈琛微微一笑，直接抬脚将两人踢了出去，李二丫直接被踢晕过去。